首先呢是一个监控人跟两个大监控人，视角主角是大监控人，然后还有音响人的残骸，然后他们看到两个监控人在逃跑，之后呢转向旁边看到有两个激光炮马桶人，视角主角直接发两个炮把他们给毁灭了，之后呢一个警察马桶人发射吃住，直接把那个射死，把那个驾驶员给射死了。之后他又发射一发，把他武器给打掉。之后视角主角预判警察马桶人的预判。之后呢他逃走了。之后呢大监控人跟视角主角跳下来，然后大监控人发现了那个警察马桶人，直接把他一发给炸爆了。之后呢向视角主角比一个赞。之后呢这里传送一个黑烟，之后呢发出一个硫酸武器。之后呢这里可以看到不是他自己自爆的，是这里有一个火箭筒，然后他碰到他引爆的。之后呢视角主角朝他开炮的也没事，然后之后弹出一个被毁容的马桶人。之后呢看向旁边有一个汽车溜过来，之后呢看向后面原来是泰坦音响人和泰坦监控人。之后呢有一个电锯马桶人之后过来，泰坦监控人直接把他电锯给摘下来，摘在他断掉手臂上，之后把他的脸给用的血都出来了，然后之后呢偷袭，直接把他监控给打掉了，闪一巴掌，就这么就瞎了，把他泰坦音响把他硫酸武器给打掉。之后呢他朝他冲过去，又被挨了一巴掌，爆炸了。然后呢两个看向前面，原来是泰坦马桶博士登场，一段黑烟，这里可以看到头。马桶博士登场，嗨，我又来了。之后呢发出一个诡异的笑容。之后呢泰坦又比出你死定了，之后举起电锯。之后呢泰坦音响人先发，直接一个粒子炮打到他的脸。这里迅速他发射一个粒子炮之后呢把他给打迅速，然后直接割他的手臂，然后直接被打掉，然后又被音响击退。之后泰坦音响人把他的刀给刺破，之后呢没有把他的那个给刺破，然后把他挥掉，然后拿出一个硫酸炮，直接把他另外一个粒子炮给打掉了，这个更快。然后之后他用他的新绝招动感光波，直接把他的炮给打掉了。之后呢马桶博士也给他回击了一个动感光波，他也没事。然后之后呢泰坦监控人直接把他武器给删掉，然后又被音响击退。然后之后拿出一个硫酸炮之后，无双战神登场，直接把他那个硫酸炮给打掉。之后呢打他音响，然后马桶博士直接使用他的音响攻击，无双战神被停止住了。之后呢又被打下来了。之后呢泰坦监控人呢直接用电锯割他的脸，
然后之后割的不成人样，然后割了，然后G-Man 4.0登场，直接把泰坦监控人给打下来。这里可以看到，这个它是机器做的哦，机器做的。然后呢，他用他的音响把它，然后马桶博士用那个蜘蛛的把那个，然后之后呢，他音响掉，露出一个电视催眠，然后视角主角赶快戴上防护眼镜，然后泰坦监控人的防护眼镜不见了，所以他就会自我毁灭。然后之后泰坦音响人来阻止他，之后呢也割伤了自己，也割到了自己。之后呢，泰坦监控人摆脱束缚之后呢，他要自己割自己。之后呢，泰坦音响人直接用刀把他这个电锯吃下来。之后呢，泰坦监控人用拳头揍自己的头，所以就证明了这一点。马桶博士切换紫光了嘛？所以有一个问题就是哦，核心比头比核心还要重要。然后马桶博士切换紫光，他们都被催眠。然后这时候泰坦音响人反应过来，想要用刀摧毁他的电视，之后G-Man阻止他，把他刀给那个还有这边的音响给用掉了。之后呢，泰坦监控人直接给他一拳，加几个脚，然后他们两个在这里诡异的笑，然后视角主角也看不下去了，直接拿起炮弹直接朝他发射，根本没事。超级欠打的脸，然后呢，一个刀飞过来，直接把他电视给戳爆了。马桶博士一脸惊恐，G-Man也是，然后他们两个倒地不起。之后呢，一对黑烟传送，一看就知道是泰坦电视人。等一下哦。之后呢，G-Man看到泰坦电视人的脸，六亲不认的脸，直接逃走了。啊！救我！马桶博士直接伸出他的大爪爪。泰坦电视人呢升级出了一个紫光刀，之后呢直接朝他回行到，之后把他两个武器给删掉。去死！这边把他电视给薅了，之后呢，使用他的大绝电视光波，被烧起来咯。然后之后呢，他伸出他的纸刀，狠狠的给他戳。这里应该可以看到。然后使用他的核心攻击哦，现在3个泰坦都有核心攻击的，得把他给薅的脸都没了。机器代表，然后泰坦电视人露出他第一次登场的脸，然后之后2大泰坦双起。之后呢，泰坦电视人给泰坦监控人副墨镜，泰坦监控人拿起来戴上去。之后呢，泰坦音响人说你好，然后泰坦电视人就说不要刺我，然后他点点头。这也代表，因为那时候泰坦音响也是被寄生的状态嘛，所以之后呢，他们看前方一个大爆炸，他们看向那边，3个G-Man登场，都是假的，都是假的，对，都是假的。这
这里可以看到有11个激光的 G-Man， 还有一个16个发炮炸的 G-Man， 还有4支电锯手的 G-Man， 然后上面还有一些小兵。然后之后呢，泰坦电视人心情复杂，直接伸出纸刀，直接狠狠的冲过去，这里出现像素。然后之后泰坦音响人比了这种手势，就跟62集的那个大音响人一样，然后走过去。之后呢，泰坦监控人看向视角主角，然后呢，这里竟然可以看到作者竟然在他面前出现，他叫他看向左边。然后他看向左边之后呢，马桶博士也是，然后呢，马桶博士发现了他发射一发武器，然后视角主角回击2个激光炮，然后之后他把一个武器放下之后追了上去，然后之后呢，关上大门，这里可以看到大音响人，然后之后呢，关进去之后又出现了像素，然后之后武器掉了，之后起来之后呢，是大音响人在撑着，然后之后好几个监控的音响人，还有那些，然后看到剧面在外面战斗，然后还有男音响人、还有粉衬衫监控人，还有大音响人、低音响人，快撑持不住了，无双战神快点啊！最感动的一幕来了，泰坦音响人，我是永远会爱你的。之后呢，有一个监控人走出来，他把后面的踹子给了无双战神。之后呢，他们准备战斗的姿势，这里可以看到粉衬衫监控人嘛又在那里捣乱。之后呢，视角主角拿起地上的火箭筒，准备战斗的姿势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到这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 ，Let's go。